老板，你们这儿有没有喝的？有，你要几瓶？1瓶就行。5块。我没带钱，可不可以给我1瓶？可以，拿去喝吧。等一下，这么大个男人身上连5块钱都没有，肯定是骗人的。没事，大哥，拿去喝吧。谢谢。这个椒拌酸奶酸酸甜甜，口感丰富，真好吃。什么是骗人的？你知不知道什么叫1分钱难倒英雄汉？你知不知道什么叫张口容易闭口难？